来看到在苗栗百年寺庙玉清宫，早期呢是规定女性不能进入内殿，而且呢不得触碰主祀的神像。但是随着时代的改变，今年的年终大扫除，庙方也开放了女性志工入内，不但打破了百年的传统，也象征两性平权迈进一步。玉清宫年终大扫除，工作人员除了擦拭雕梁画栋，还爬上神桌，小心翼翼把关圣帝君的旧斗篷和披风脱下，换上全新金光闪闪的衣服。那个流苏料，对，旁边有，一般有人挡在这边，他不要，他把它剪掉。另外，妈祖也换上新头冠，庙方帮十尊神明换新衣，过程慎重，帽子不能歪斜，流苏也必须整理。建庙超过百年的玉清宫，往年内殿打扫不允许女性进入。不过随着时代改变，今年神明破天荒准许女性工作人员进入内殿，非常荣幸，而且呢非常的感觉很实在的，快乐，因为女性的平衡不够。过去一般寺庙内殿为了尊重神明不允许女性进入，今年玉清宫寡不会请示神明获准，打破百年传统禁忌。店老实在啦，大概一世代慢慢就艰辛起来了，就用执杯的方式请示关圣帝君，结果就叠了三次都是圣杯。新时代新观念，女性志工进入寺庙内殿，也象征两性平权往前迈进一大步。华视新闻黄水、杨宗宇、吴少卿苗栗报道。